我是 mini。那大家有看到这前面的3个史莱姆吗？有加刮胡泡，一个呢也是有加刮胡泡的，但是因为是它太黏了，所以才会加。没错，那我们今天要来做的实验就是把史莱姆拿去冰箱冰10分钟会变成怎样？那我就是要用一小包的把它分装起来，然后再拿去冰箱冰。那我们就开始来分装吧。好的，那我已经把它分装成3个小包的。没有什么差别。